你别过来！你看吧，我就说跟胜利的武士一样嘛。你说说你，怎么还能被人打进水里呢？是护城河吧？怎么没被人淹死啊？你会浮水吧？你会浮水吗？幸亏啊！知道这是啥吗？摔跤。这要换是我呀，那下水的就是他们了。我会把他们全摔进河里，让他们在水里瞎扑腾，向我求饶。你是不是向他们求饶了？啊？啊！赛马，你别过来，我没穿衣服。赛马，你干嘛？看什么看？穿上。穿呀！咋就能不要钱就走了呢？羞辱咱们呗？为啥？瞧不起咱们？凭啥？挑战的是咱们，失败的也是咱们。已经低他一截了，此为一也。铁哥失足落水。哎，你少拿我说事儿啊！我说对事不对人嘛。铁哥失足落水，咱无力施救，下水救人的还是他，咱又低人家一截，此为二。哎，这人身手不凡，又兼侠骨一胆，自视清高。哼，咱在他眼里啊，就是个身手低下、不务正业的小混混。是可杀不可辱。话是这么说，可是真正敢提刀抹脖子的又有几个人啊？怎么样，你想提刀抹脖子吗？再打！宁可战死，也绝不苟活于世。哼，那你问咱老大吧。打个屁打，还嫌不丢人啊？要打你们去打吧，我不会打的，我都叫他哥了。啥？老四，你再说一遍。我叫他哥了，我服他了。这就服了？你还叫哥了还？对啊，怎么了？我就服了，叫哥了，怎么样？你，哎，银哥，我不是失足落水，我是功夫不到，手段不高，被他打下水了。你不是会水吗？你救我了吗？我救我的是谁啊？是他。要不是他救我，我现在已经是水里的鬼了，还是冤鬼，被你们见死不救。铁哥，我和金哥不会水，这你知道啊？那银哥呢？我都跟你说好几次了，我在水里只能顾我自个儿，我救不了人啊！我才不听呢，反正他比你们有义气。我同意你刚才说的，他身手不凡，又有侠骨一胆，他比我们高。你们打去吧，人家救了我一命，我再找人家打架去，我还是人吗？我。老大，那你说咋办？愿赌服输。啊？
我有办法了。哎，此人呐，身手不凡，又侠骨一胆，咱们何不把他拉入伙，尊他当老大？哎，俗话说，人多力量大，狼来不害怕。哎，我赞成啊。哎，哎，这么一来，那金哥就是老二了。那我这满腹经纶，还有我的飞，嗨，还有你的飞龙鞭。明天就置办一条新的。我虽不是文武全才，但也算文武兼备。哎，一直排老二，当老三我也不介意。哎，那我你的担子太少了，弄个担子带。这正是我想说的。哎，铁哥，那你呢？嗨，我怎么排都是最后了，听老大的。先把钱还回去。哎，走，对。哎，等，你们等我呀！我把衣服快点！哎，等我啊！水哥，他们来找你来了，咋办呢？会不会还要打你？你别误会，我们是来还钱的。东西是我偷的，和他们没有关系，还你。还要谢你，救我一命。哼，合着落水的不是你啊？闭嘴！我们是诚心诚意的，真的。这个钱我不要了。哎，咋？羞辱我们？为啥不要啊？哎，没你的事儿啊。赛马，这些钱他们都快花完了。那也要。你别管。你别管。我在这儿能挣到钱，我也是诚心诚意的。这个钱既然你们偷了，就送给你们了。哎，只是以后别再偷东西了。哎，道义有道，以后绝不偷你了。哎，铁哥下手的可都是富人，这叫损有余而补不足。哎，俗话叫劫富济贫。要我说，你们还是找个正经营生吧。哎，我想问你，你现在做的算正经营生吗？他靠自己手艺吃饭，咋不算？我也是靠我的手艺吃饭呢。你这个手艺啊，那就是偷。你别说那么难听好不好？尹哥，你和他说。对，你和他说。啊，铁哥的手艺呢，应该叫巧取，巧取不豪夺。哎，怎么样，铁哥？不怎么样。在我们那儿，这种情况就叫三只手，叫窃贼。够了，听好了，我们今天来是还你钱的，不是听你教训。哎，金哥，还说不说那事儿啊？要说你们说，我不说。哎，金哥，这咋办？还说不说啊？本来我们是有一事相商的。啥事儿？我们佩服他的身手不凡，侠骨一胆，想尊他为老大。我好啊好啊，收了他们，每天揍他们一顿。你不揍，我揍。赛马，给你面子还不要，还装正经。走人，走了。走了。哎，想拜一个新老大，碰了一鼻子灰，连原来的老大也得罪了，我回来了。我看金哥呀是不愿意当老二，所以他才只说还钱的事儿。早知道不还钱了。你说找金哥找了大半个长安城，这人也困了，肚子也瘪了。嘿，看看这是什么？哎，哇，闻闻。哎，
了。哎，还有酒，有酒有肉，今晚就对付过去了。哎，还是铁哥有先见之明。不是，我尿尿的时候就瞄进厨房了。尿完之后我就去了厨房，我说我找人，那个厨师凶得不得了，他2个眼睛瞪得很大很大。他说：“你是来找人的，这儿没你要找的人，快走！”我说：“好，我走，我走，我就走了。”就这样，9个肉就到我手上了，我的手就再也不痒了。省着点吃，今晚咱也不富裕，给金哥留点。嗨，没什么，大不了半夜我再出去一趟呗。吃，来喝酒，来。嗨，也没什么。他不回来的话，就你的老大呗。我哪行啊？我只适合当谋士。哎，像张良、诸葛亮那一类的。那总不能让童哥当老大吧？他比你小。我可没当老大的本事，比不了金哥。人家金哥啊，是在长安城长大，他熟悉地理，每次偷采取物啊，都是他筹划好的，比不了。金哥也是，有点小心眼儿。可不是嘛，本来要拜老大，还不知道人家愿不愿意呢，他先走了，什么人呢？哎，依我之见，要不然咱们再去趟波斯酒楼，动之以情，晓之以理嘛。怎么样？金哥，金哥，哥，哎，恭请老大入席。来，喝点酒。来，我来。给你留的。金哥，你去哪儿了？我们找了大半个长安城都没找着你。胡转呗。哎，金哥，我们都商量好了，不拉那个乡下野童入伙了。我胡转了半天，想了半天，回来又听你们说了半天。啊？你一直在外边听啊？你们说的没错，是我小心眼，错把水哥的侠义当成了羞辱。我错了。喝酒。来。这当老大，就得为大家着想，为现在想，也得为将来想。这老大，我是不配。来，说句掏心窝子的话，咱们不能再这么破罐子破摔了。嗨，我从小没爹没娘，靠讨要偷摸长大的，摔不摔都是个破罐子，无所谓。我想好了，咱就换个老大，换个真正的老大。哎，不是不打不相识吗？咱就认那个水哥，可不是把他拉下水，是让他带个头，领个路，互相帮衬着，说不定哪天就有一个发达了。那要是发达了，就可以提携咱们大家，对不对？哎，对，一人得道，鸡犬升天。据我所知，古往今来的能人志士都是走正道啊。这能不能发达，我是不敢肯定。反正咱们不能再这么混下去了，再这么混，永远都是下三滥，永远让人瞧不起。人家水哥走的是正路，不胡来呀。哎，对，张良是卖布的，韩信胯下受辱，夏侯婴是推车的，樊哙是杀狗的，这些人都是卑贱之人。之所以能成为开国安邦的人，定是因为走正路。那再要诚心诚意，他还不领情怎么办？京城所至，金石为开门。金哥，你说的可都是真心话？真心的呀，当然是真心的了，要不然我就胡转去了，我就不回来了。金哥，我也跟你说句真心话，这真是要说成了，咱4个人就成5个人了。水哥在场，
他是老大。水哥不在，你还是老大。废话，咋能是废话了？老大不在，老二自然就是老大了。那就算是废话，那我说的是心情嘛。对，那就来，干杯！来，好了吧，走。金哥，京城落魄子弟，亲戚不愿收留，邻居不给正眼，尝了些世态炎凉，知道些人情冷暖，流落街头，混吃混喝，腰挂3尺蛤蟆剑，空得一身好皮囊，得遇银铜铁哥，排行老大。银哥，江南人士，原为富家子弟书童，粗通文墨，识得书库，陪公子进京赶考，公子落榜。花光了盘缠，不知去向。从此，银哥流落长安，一人吃饱了全家不饿。一条麻绳原为腰带，无事视为玩物，练就了一条飞龙鞭，得遇金哥、铜哥、铁哥，结为生死兄弟，排行老2。童哥，家在渭北土原，夫人家的牧童，放羊的。河西北风，放土腥屁，不吹竹笛，偏爱皮带。这人人都说京城好，童哥放羊不知晓，去他娘的！任羊满山跑，童哥不干了。腰别一副皮弹弓，顺着一条大道，进京不为功名，看这个繁华世界，图的是自在逍遥。得遇金哥、银哥、铁哥，排行老3。铁哥，不晓得出生地，未见过父母面，也不问前世因，没家没舍，不安分不自见，无事生非为找乐，取物全当治手痒，得遇金哥、银哥、铜哥，排行老4。我们来找你，不是认输，是想跟你学好。从今以后，你就是老大。我老2，我老3，老4，我是尾巴。从还是不从？给句痛快话。你们这群泼皮，又来欺负水哥。我们是办正事的，谈成了叫你姐啊。我在波斯酒楼就只会做醋端盘子，你们跟着我学不到东西的。你端盘，我们就端盘；你做醋，我我们就做醋。怎么样？从还是不从啊？不从啊，就继续打。这明枪易躲，这暗箭可难防啊！哎，哥，你就从了吧。他叫你哥了。无木不成林，孤身不成事。哎，人多力量大，狼来不害怕。哥，他又叫你哥了，以后叫你姐啊。这么乖啊？当然了，君子一言，驷马难追啊。行，我给你们杀鸡吃酒。好啊，有车了，还有肉吃。哎，以后就叫你姐了。姐，哎姐，哎，
水哥、金哥、银哥、红哥，铁哥，生死相依，不离不弃，歃血为盟，皇天为证。他是大家的了，喝！来，喝酒。这第一杯，先行赛马。来，哎，为啥先敬我呀？他迷上你了呗？金哥看你跳舞，眼睛迷得直发直啊！都流口水啦！我们5个结拜，有你的情谊在。对，姐，我也敬你一杯。真叫姐啦？当然了，真叫了。来，还有，跟波斯酒楼的店主说情，让我来这做工。从此以后，我们再也不用混吃混喝了，靠自己力气吃饭。这个也要感谢你。哎，俗话叫自食其力。嘿嘿，虎哥，来，咱们竞赛马一杯。来，来我啊，我得敬你3杯。为啥呀？要不是有你的话，我也来不了这波斯酒楼了。我好不好？好，这可是你说的。我说的。你。我们叫阿卜杜一起吧。不理他，没成色的家伙。好吧。不过说真的，你们这一人一段说辞啊，真是把我给镇住了。水哥，这都是银哥给我们编排好的，我们念了大半夜呢。真的，我们几个呀，就他有点文采。雕虫小技，不足挂齿。几年书童，没白当。别谦虚了你。不过啊，我可是比金哥大1岁，你们这一声歌啊，叫的不吃亏。不吃亏，不吃亏。来，咱们兄弟结拜，喝一杯。来，干杯！高兴，我也高兴。这第3杯了。后来我给你们跳舞助兴。不错，你真喜欢看我跳舞啊？真喜欢。铁哥，你真让我当姐了？是了。哎，姐，以后谁要是敢欺负你啊，我拿他说话。哎，姐，我不是冲着他的。你干嘛？我要捅死他！你给我，我不给，给我！我不给！哼！给。姐，怪我一时冲动，我真不是冲着他的。他吃醋了，别扫了大家的兴。来，喝酒。对，喝酒。喝酒，喝酒，来。喝完，我给你们跳舞助兴。好，好。哎，等等，水哥，你怎么来的长安？我们还不知道呢。对啊，我也不知道。我全家被人杀了。啊？道也者，道也者，不可须臾离也，可离非道也。忠也者，忠也者，天下之大本也；和也者，天下之大道也。嗯，和也者，天下之达道也。至中和，天地。我背不下来，你打吧。
先生，接旨。手。爹，我不嘛。手。我不嘛。呀！啊！啊！娘！怎么了，婶妹？我爹打我哥呢！在哪儿呢？在那儿！哎呦，老爷，别！不许打！你走开！不走开！你不走开，我连你一块儿打！娘！我打他，是叫他长记性。走开！娘！老爷，你和天下所有的父母一样，我爹要我念书、习武，长大以后好取功名，出人头地。我就你不长记性，我看你长不长记性。就你不长记性，背不下来，长不长记性？我让你背不下来，别跑呀！看你还背不下来。我念不好书，我爹就罚我习武；我练不好武，我就罚我念书。念书习武，习武念书，一点儿也不心疼。你下来吧，师生，来，快吃吧。来，呼一下。师生，哥，师生，师生。哥，我也很幸福，不愁吃穿，无忧无虑。可有时候也不幸福。
我已经给马洗过澡了。不用你罚，我自己罚。我不想念书，不想天天念书。我记不住，也背不下来。你自己不也没念过书吗？臭小子，我让你胡说！再躲，这边，再躲，躲！让你胡说！再躲！你为什么不回家？我天天在家。 5年前呢？你1年也回不了1次。我忙。你不回家还好，我还挺自在。你一回来，天天就会整我。臭小子，你觉得你自己很厉害是吧？我觉得我还行。你呀！好狗站着，听见了没有？把我蹲好，找方向。站着就站着，反正我在外面吃饱喝足了，我不下来。我爹不让我知道他的事，我娘也不知道。来，娘喂你。娘，不用。老爷，吃你的。快吃啊！啊！别说。你知道我为什么让你读书吗？知道。为什么？考取功名嘛。习武呢？强身嘛。对，也不对。我让你读书习武，是让你将来参加朝廷的考试，文考不上，考武的，考中一样，你就成了。唉，总之，我是让你走正道，不要像我一样。你没走正道啊？你，我说错了吗？你自己说的，你让我走正道，不像你一样。唉。治国必先齐其家者，其家不可教而能教人者，无之恶。故君子不出家而成教于国。孝者，所以事君也；悌者，所以事长也；慈者，所以使众也。
5年前，我爹回家后再没出过门，经常在半夜偷练刀法。出来吧。你自己在这耍刀，还是我走桩？你走不好桩，就耍不了刀。你让我试试嘛？不行。为什么？不到时候。我已经长大了。你到底是什么人啊？你说我是什么人？我是你爹。是我爹就别藏着掖着。我藏什么了？那你不说你自己几年前干了什么？哼，你没必要知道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怎么这么多为什么？我在外挣钱，要养家糊口，要为你娘、为你妹妹过上好日子，让你长大成人，成为正人君子。那你还不让我耍刀，连动一下都不行？我告诉你，这刀不是耍的，是来用的。那也要会耍才会用的是吗？没错，刀不但让你耍，到时候我还送给你，知道吗？我才不稀罕呢！你这么小气，我找人打一顿更好的。傻小子，这你就不懂了。这刀啊，不是什么人都能打出来的。到时候我慢慢说给你听。我才不信呢！我不知道我爹是个什么样的人，做过什么事。他让我害怕，也让我羡慕。我羡慕他的那一对短刀。
舟来，风未歇，云遮风锁生死劫。少年郎，青兰街，书法策马甚风雪。斗酒十千，世间斗酒，一言而尽，这男儿潇洒。九重门，刀光烈，肝胆相照自豪杰。忽旋泪，寻故野，善恶不待天地绝。